你吃过兰州料理吗？我没有。今天上午带你吃兰州料理。爷爷，今天比较凉快，好久没带你赶集了，咱今个赶集去好不好？好，走吧。上车。来，爷爷到大集了啊！爷爷又看中人家的玉米皮子了，这玉米皮子要不要啊？要。不要那给俺呗。拿来。好，爷爷家的羊今天又可以饱餐一顿了。哦，好，谢谢你。哎呦，真好。爷爷的羊今天有口福了，给我买2个玉米吃。这咋卖的？10块钱14，给你15吧。我去，10块钱14个。对，说了啊，都来买啊！10块钱14个啊！咱到那个店里去看看有没有空调，好吧？可有快85嘞。可以，你身体进不来。所以得买一个管用1-20年的。你给我名片吧，到时候我订的话，我直接给你联系不管了吗？可以。完账，不用安纱窗。对呀，安纱你这个用不用，直接打，不用关窗，不用1块钱，这个好多年都没见过了。撒到墙，来，没有点，拿了我给他，没苍蝇，我给了，你有是吧？没蟑螂，好，那让你消费。这个好经典啊，这个很多年没见过了，也给你买个香奈儿。这多少钱？一套60还贵啊？老板娘有没有6块的？这多少钱一点？20。这感觉还怪凉快的，可以试试。这观察吧。管裤子有合适的吗？配一套。就在顺你这里。这样方便。这样多少钱？30块钱。这20不了。20张在这。这个虽然便宜，但是这个厚，没那个凉快，我感觉那个好些。就拿这个吧，也就贵个10块钱。你要不要老板娘再让点好不好？28块钱吧。25块钱不了。25成交。好，付好了哈，一套才45，你看多划算。要不然再弄一套？不要了，结果我们这挂着这前几这18块钱。这18块钱穿几年了？穿2年了。那这管穿5年。这10块吗？就现在卖10块，这回来个店能卖50块钱吗？10块。买鞋送给一个猫。买鞋送个猫啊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这小猫是送的呀？这个卖鞋的老板娘有好几个小猫，谁要的话呢，可以过来领取一个哈，在这个城际街上，而且这小猫特别可爱。要送给谁喂？对，你丢掉也是一个小生命儿。咱说不对。善良。管转吧？管转那都买单，说好了哈。有你需要用的吗？买个手表，买个大金表。这大金表，你看这一戴。对了，给40。不要了，关充电的，不是1直1的，关注1年3年的，那会充电。你那个长面机是电池的还是？就是按电池上电池。按电池的。给35。买了点，便宜点，一共你。给30。给你是吧？20成交不成交？我。完是吧？大面子。哦。给你照顾他，我也照顾。好。对他好，我对他好。老板大吉，生意兴隆。爷爷，那咱到超市去看看哈。好。这个爷爷每次赶集啊，必选项目买馒头。走，这个酥饼，这是甜的，这是咸的。那这个要不要？鸡蛋卷可以要。这是你好吃的那个面叶子吧？再拿几袋呗。好。弄这一袋子来吗？对。哦吼，现在爷爷家的羊奔小康了。对。谢谢你善良的老板娘。哦吼，快住了给。好耶。那咱吃饭去吧，咱上午去吃兰州料理去。你吃过兰州料理吗？我没有。今天上午带你吃兰州料理，爷，这就是兰州料理。走，坐吧。老爷，先喝点餐前饮料啊。老爷，这就是兰州料理，这吃过吧？这吃过。兰州料理的黄金搭档，还有份牛肉爷，吃吧。爷爷，这兰州料理味道在哪？味道可以，咱就以后经常来料理。好。